现在我要把一根那个管取下来哈，待会要应该够高的。好捞者好啊。袂迄刀吼。袂倒啦，啊，但是伊迄个甲火烧的时阵吼，伊是袂迄落，但是烧会，伊嘛是一寡迄落冷媒嘛，啊烧吼会有反应，会产生一个毒素的化学式。我看你嘛是咧做迄电的即种物件。我咧做太阳能，做水塔。啊，太阳能这敢好读？无介有绍。成理，嘿，啊，但是吼，就是讲，吼，迄较大声嘛，哎。稳大了呢。无，毋是箭头迄边是细。对啊。啊，关起来。无迄新的我拄仔先偷新的。箭头迄边是细的，对无？嗯。但是我已经开到足大个啊。可能我开无够大。哇，要变细啊！可能是因为是真正楼台啊，无咁济吼。少啦，迄若内底摆的迄拢厝厝叫啊，迄连厝着厝无声的。迄个刀就对。若是迄倒迄是内底有冷有油啊。油啊。冷冻油。较大。我看足大啊。那还是。是咩？怪怪的。你这今年真大嘛？啊，无就是我用双管吼，啊分散。啊，你用大管。但是我会记个我进前拢用双管咧烧。你无抹迄敢抹到？敢袂？免无。啊。这重对重吼，免无。免抹。哦，你讲这哦？哎呀，你无我准备这准备好啊。啊，伊这若假设这边若铁管吼，我就爱搁用白迄支啊，较黏袂起来。我用重咯，我若我做重管，我做别的管来无？对啊，我知影。你食，你走下来。走起来尔。啊，就简单你把去重啊，先平尾出来有无？去写甲拄歪，就是家己吸入去啊。吸甲甜好 ，OK，100%。你搁帮我拍较大看卖。上大啊。是哦。嘿啊。你这已经正往算较大个呢，你用单机就好啊。无，我会记个，我进前用，我嘛是共款，我买3罐嘛。你用单机就好啊。怪贵哦。单机我看你火就真咩个，应该可以啦。嫌伤慢啦。我车顶搁有迄送货迄个，迄搁较紧，啊就是，我是讲我进前买来时，我双管咧试吼，足紧个。啊，这重你若烘伤久，伊会烧去吼，会黏袂住啊。这有可能是铁管。
啊，无即个天气，10几秒就要凉起来啊。对，安尼有行啊。啊，你有迄个淡薄啊？我用迄淡薄啊，捂冷吼，我只随灌迄落气吼，落掠漏。有当个你，我泡这啊。鱼池的红茶，是。真热吼。你拢啉冰的，爱啉一下啊，无度啊，迄外口热到要死。迄遐热灌冰的嘛无好。啊，有水袂要紧啊。用水呢，我甲用水来。安尼吼较紧啊，较袂讲爱搁等一冷吼。你像热天要等甲伊蒙起来袂烧吼，爱等足久诶。迄届是啥物讲？即个迄个灌冷媒诶讲啊。即个可能嘛是爱换掉。拢旧啊吼。啊，我先掠看觅仔对有漏冷媒无，因为迄透气诶时阵拢无冷媒啊吼，迄就是爱先掠漏。我即摆是惊漏伫内底诶迄个硒遐，迄个阿鲁米遐，迄我遮介绍无黏阿鲁米诶物件。啊，你遮有迄落草，哦，遮拄啊好，边仔呢。即有漏诶时阵吼，拢爱做即个动作，掠漏。啊，因为你即种家用诶吼，伊这出厂就拢封死诶，所以伊无甲你做迄个掠漏的物件。伊个出厂就是做甲封死。冷起来啦，无遐久啦。诶，啊你甲即个套起来，无，迄我即摆是要先灌气入去，要掠漏尔。迄你若煎伤久吼，迄会歹去。迄个物件吼，我较等下灌，若确定掠着漏的时阵吼，啊干燥剂抹了的时阵，较迄地方较进去内底。我即摆是压泵进去内底嘛。啊，迄人有漏无？差不多100几磅就看着啊。你是惊漏伫迄个有无？硬白。散在落去啊。哦，散着去啊。